很多人这样冒做几年，账号都做不起来，因为他用低价网络导致账号不温不火，没点赞，直播间不进人，播放量很低啊！千万不要再用低价网络了，高温独享网络快递路由只做精品网络，不做共享，用它来做账号，流量绝对是顶呱呱的啊！并且它可以发射几十个 WiFi， 每个 WiFi 绑定一个独立的 IP、独立的节点，这样做矩阵不为个别分号，看没有？非常的丝滑啊！丝滑的网络才是你做外贸的门槛。